环境噪音让你检修效率降低吗？工业用听筒放大器共有3款，不需电源就能使用。高强度钢棒可深入草地，孔盖缝隙，精准传递声音到听筒，清楚分辨各种微小声音。使用容易，用前端接触检测点，耳朵贴在听筒仔细聆听。漏水声音大概是这样。可广泛运用在管道检测、机械维修检测、汽车维修检测等。